各位好哈，很高兴今天大家来参加这次的研讨会。那主要就是空气污染了哈。那因为我们前理事长钟林茂老师也是因为空气污染的关系得了肺腺癌。那他每天都很规律的生活，也每天都去运动，然后他也不抽烟哦，但是他就住在大肚山上哈。然后呢，他就得了这样的一个肺腺癌。那同样的在那个天主教的。书记主教单国喜哈，那我在去年的时候跟张一萌，我们就特别下去采访他，然后采访的时候他就说哈，他过去是在花东服务哈，他觉得那个空气非常的好，然后他调过来担任书记主教的时候就到了高雄去哈，那时候他觉得他一来到高雄的时候他就光呼吸他就说这里不对劲，好，然后他只感觉不对劲的时候，没想到隔年哈，隔年他就开始觉得不舒服，后来呢他就罹患了肺腺癌。那他当时我们去采访他的时候，他就觉得说哈，他因为那时候是杨泽民博士跟我们哈过去哈，那时候他才终于知道他为什么得肺腺癌，哦，因为那当时很多人得癌那个肺腺癌或者是相关的疾病，他并不清楚说原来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空气品质污染的环境这么的恶劣，尤其是从这个大甲溪以南，真的是你会看到几乎是没有办法生存的哈。以在台中市为例哈。那我就讲一下说，以 NGO 来讲的话，我们尽可能的要让我们的公民能够知道，哦，现在这样的状况，因为现在很多的公民他是不了解他现在所处的状况，那这是非常危险的。所以我们在台湾生态学会也是，在地球公民他们在进行100天的监测之后呢，在8月21号我们也进行在台中进行的，到今天是40几天的监测。那这44天的监测里面。很特别哦，我们在台中市，我们就依照 WHO 的标准哈，日均值是25微克，那总共有哈71%，啊，就是说我们10天里面有7天哦是有危险的，啊，10天里面有7天是危险的。那我再比较一下说哈，我们的那个空污的这个曲线哈，24小时的曲线，居然是晚上入夜之后才开始飙高。大家有时候会觉得想象说哈。不是应该是上下班的时候那车辆很多的时候那个空污开始飙高吗？不是，现在的工厂它是用晚上，因为我们知道在空气污染的时候我都会遇到所谓的能见度，哦，能见度。那我们在监测的时候就是从中民南路跟复兴路口的一个大楼，哦，它总共有42楼，然后我们就往大肚山，哦，去照相。那往大肚山照相这里的距离，直线距离在 Google 的话直线距离是10公里，但是呢平常的能见度啊，只有6公里，也就是说看不到零线啊，所以呢在这样平常白天就已经看不到零线，它已经就是空气已经很恶劣了，那到了晚上的时候它更偷排，然后它让这个 PM2.5 啊，飙高到80几微克，在你睡觉的时候啊，非常可怕。而且我们现在目前环保署在空保处啊，谢处长其实是蛮认真啊，他的推动下啊，在环保署的网站上面哦，它事实上有一个24小时动态的这个图层，而是一直在播报。那我现在就是希望说，就策略上来讲的话，公民的认知哈，哦，跟认识是很重要的，因为这个才会引起所谓的行动。你在不知道的时候，他不知道他要怎么行动。所以我们今天中午的记者会就希望，你都可以有所谓的紫外线指数的播报。那你现在所处的，你今天的空气的品质，你应该要知道，而且政府已经提供了这么多的资讯，你应该可以。播报在随着气象报告能够播报，你的紫外线如果过强的话，你可以涂防晒油，你可以撑把伞，你可以不要外出。但是，当今天如果室外的空气品质是很差的时候，尤其是你本身有一些疾病的，那你可能我们可能因为这样的关系会发生一些猝死或者是中风或等等的一些危险，甚至于说今天如果空气品质这么的差，那小孩子他们在进行所谓的户外的体育课啦，等等，这些都应该避免变成是要到室内里面上课。那如果说就我们刚刚讲的，100天里面我们的监测的这个比例也跟地球公民差不多，就是说我们有70%，你所处的空气的天数有70%它是危险的。当我们能够知道我们的小朋友每天去上学，然后老师都告诉他你今天不可以运动，你今天不可以运动，结果。100天有70天不能让他运动的时候，我相信大家就可以开始觉得哦，原来我们空气这么差。那我觉得一个策略很重要，就是公民要认识很重要，所以教育跟宣传是我觉得是应该放在最重要的第一步。好，谢谢两位的刚刚的分享哈。
那在我们开放请在座各位一起讨论之前，我想稍微把刚刚各位的一些讨论拿来做一些整理。刚刚我们那个王副主任特别提到，就是说其实他们有很多的合作，那这个合作甚至是需要跟民意代表，需要让这些民意代表知道一些情况以后，那这个效果可能会有更好的地方，然后这个也需要一些创意。比方说他们提到这个100天的这个连续的监测，的确发挥了一些效果。那刚刚这个志豪这边的讲法也非常的类似，就是主要就是要希望能够增加我们全民对于这个部分啊，对环境的一个觉知啊，对环境的觉知。那可是呢，这个觉知哈，其实背后常常隐藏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到底从哪里得到资讯？这些资讯是不是正确？是不是有效的？是不是及时？好，前两个礼拜我们为了六亲的这个关于 BOC 的那个问题，这个真的也是弄得非常辛苦，因为政府部门公布了不同样的几个基础数据，光是 BOC 就不同样的数据，收空污费是一组，好，然后呢，它在报环评是一组，然后这个在其他的厂又是一组。那这个民众在这样的情况下，他如何能够去做正确有效的判断？那我老实说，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真的非常感谢这个彰化医盟啊，这个叶医师跟其他几位的这个努力，因为从健康这个部分，的确是比较容易、很快的植入人性的部分。过去我们一直把这些数据出来，对大家讲是没有感觉，你25、35，甚至到100多，他可能也没有感觉。但是，一旦我们清楚这是跟我们健康有关系的时候，这个就有非常大的差。所以从整个的资讯的知情权上面，其实这个是我想是未来我们 NGO 是需要努力的。对不起，我想掌握一下时间，是不是在座各位有没有要提出讨论的？那我们 NGO 可以怎么样合作？可以怎么样子的有更好有效的方法，特别针对这个空气品